《塞上曲·五言乐府》，唐·王昌龄。蝉鸣空桑林，八月萧关道。出塞入塞寒，处处黄芦草。从来幽宾客，皆共尘沙老。莫学游侠儿，金夸紫溜好。战争充满了暴力血腥，造成家破人亡。昌龄君发自内心的厌恶他。八月寒秋，他去了一趟关塞，因为战争的缘故，这里的秋天也是那么沉重荒凉。萧关道上，知了在光秃枯萎的桑树林里鸣叫，边塞内外都是枯黄的芦草。古往今来，那些想要通过战争获取功名的人都哪里去了呢？不过是伴随着战场尘沙，走向衰老，走向死亡罢了。所以昌龄君告诫少年们，不要学市井游侠，逞能炫耀自己的骏马，却不知道战争多么悲惨残酷。珍爱生命，远离战争，和平才是真正值得追求的。